最近疫情又再度爆发，大家是人心惶惶，稍有些微症状都让人心惊胆战。不会吧？这么尴尬的时间咳嗽，怎么肿肿的？该不会中标了吧？到了晚上，天啊，身体软软的，很无力，而且全身上下都好痒，怎么还流了这么多汗？不会发烧了吧？38.7度，完蛋了，得去医院 PCR 了。医生，我的 PCR 报告出来了吗？该不会是确诊了吧？先等一下，我想先知道你现在体重是多少？最近好像真的瘦了不少，体重降到54.87公斤了。那没错，你是确诊了。什么？那我是要被抓去隔离了吗？这代表我有时间破完RD、R2了吗？你先不要太开心，因为你确诊的是别的。不是新冠吗？我的症状都那么明显了。你是确诊淋巴癌。太扯了吧！先是肝癌，又是肺癌，现在又是淋巴癌，而且淋巴癌是可以用 PCR 检测出来的。之前你不让我不麻醉开刀，这次我就要用 PCR 来突破医学的极限。那我倒是问你啦，淋巴癌该怎么治疗？应该是开刀就对了。你这一次有要麻醉吗？不是啦，淋巴癌的第一线治疗是化学治疗啊，有些人会合并标靶治疗，你开刀是要开什么东西啦？我是考量到你的发际线，化疗对你来讲负担太大了。不是，现在不是有一线扩大健保给付的标靶药物吗？而且一线就并用标靶药物治疗，更能提升淋巴癌治愈的机会。那你竟然有这种东西？难不成我又再度败给你这个小毛头了？认输吧！面对淋巴癌，你又该怎么办呢？好，大家好，我是唱歌，欢迎回到唱歌的频道啦。那么今天又是众所非常期待的这个癌症专题。对，那其实今天要提醒各位观众，各位大部分应该都落在20岁到40岁之间。对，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个癌症的主角，它的好发年龄就是20岁到40岁，它就是鼎鼎大名的核结晶式淋巴瘤。那核结晶式淋巴瘤，它是淋巴瘤的一种那在我身边是台北荣民总医院血液肿瘤科主治医师柯博生医师。那先请柯医师跟大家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我是台北荣民总医院血液科的柯博生医师。好，那关于淋巴瘤这个疾病大家可能多多少少有听过，但是有一点点陌生。那我想要请柯医师先跟观众分享一个核结晶式淋巴瘤的例子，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发病，那怎么样的一个表现呢？跟大家分享一个，我有一个30岁左右的一个年轻女性，她来诊间的时候呢，是先告诉我说，她在某一天洗澡的过程当中，无意间发现自己的脖子跟腋下好像都有触摸到一些肿块，那这个之前可能是没有的。那再来，他觉得自己最近好像体重有一点减轻，他并没有刻意的节食、运动等等。那其实女生其实没有太胖，但是还是减轻了大概3-4公斤，从47、48减到44这样。那女生应该很开心，减重了，但是竟然，但是她摸到了之后就越想越不对，在 Google 了一下之后，就决定来血液肿瘤科找我们。还有我们帮她安排了检查，包括切片的诊断，就确诊她是一个核结晶式淋巴瘤。OK， 那她后来接受了这个我们安排的系统性的这个化学治疗。那目前其实都还不错，所以整个预后是很好的。OK， 那谢谢柯医师的这个案例分享。那也想要请问一下柯医师，你刚刚提到那些肿块、那些体重减轻，这好像都不是非常特殊的一个症状。到底我们身上出现哪些症状的时候，我们要想说是不是淋巴瘤？通常我们会跟病友解释说你可能要注意6大症状，我们就会讲这个烧、肿、瘦、汗、咳、痒。
烧呢就是不明原因的发烧，没有什么感染源，没有肺部感染，没有尿路感染，没有肚子痛，可是它就是发烧，而且持续性的慢性的发烧。那再来就是肿的话，刚才就是提到的身上的属膝部啦、属膝部、腋下啦，还有它的可能脖子自己触摸到一些肿块这样子。而且这些肿块通常是不太会痛，不像发炎性的可能喉咙痛这边的淋巴结会痛这样子，是不痛的肿块这样子。那瘦的话就是刚刚提到的，它可能要在半年内瘦超过自己体重的这个10%以上，明显的体重减轻。汗的部分就是不明原因的流汗，而且病人会有通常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流汗到全身衣服都湿掉，还要重新起来换衣服。是，对。那咳的话就是不明原因的咳嗽，那痒的话可能会全身发痒，就是躯干啊、四肢啊都有可能会发痒这样子。那这些都是淋巴瘤的一些全身性，还有一个局部的症状，其实是蛮重要的。OK， 总之6大这种我们所谓的非特异性症状，如果有这些症状的话，而且你可能又是年轻族群，或者是你的爸爸妈妈，因为老人家其实也有可能会是淋巴瘤的这个患者，所以如果有这些特异性的症状，就不要拖延，赶快去找这个血液肿瘤科的医生。那也想要请问柯医师吼，那我们讲这个淋巴瘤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疾病？淋巴有一个像全身性的疾病，它在各个地方的淋巴结还有血液细胞都有可能会产生，对，只是几率的多寡。那最常见的当然就是我们的淋巴结肿，但是其实也有以骨头侵犯啦、肺部侵犯啦，那或是在血液当中的淋巴球异常等等这些的表现。OK， 所以我的理解就是因为淋巴在我们全身都有，所以其实并发的一个淋巴的位置也不一定，所以才造成所谓的淋巴瘤的它的症状那么的多样，我们叫做非特异性，就是并不是一个就是很明显的症状你就知道那个是淋巴瘤，所以这个大家就要多加注意。那也想要请问柯医师，那针对淋巴瘤，知道目前好像主要有分成所谓的核结晶式淋巴瘤跟非核结晶式淋巴瘤，那这2种类型的淋巴瘤有没有哪些差异？例如说年龄分布啊，或者是它的预后的一些差异等等。通常核结晶式淋巴瘤它比较好发在年纪族群轻的一些病人，比如说20到40岁这种社会的未来的栋梁，大家要注意了。对，那再来的话就是年纪高的60岁以上也会有一个比较高确诊率的一个这个年纪这样，所以它是个双峰分布的，对，没错。再来以疾病的表现为主的话，就是核结晶式淋巴瘤可能是比较类似一开始会局部的，它不会一下到处乱跑。那非核结晶式淋巴瘤大部分跟核结晶式相比，会比较容易全身到处跑，那可能还有淋巴结之外，比如说其他器官的侵犯这样子。OK， 所以这样听起来，其实核结晶式淋巴瘤它相对来讲是比较没有那么侵犯性，就是预后也比较好的。对，所以如果说各位年轻人真的是被确诊，或者是你的家人朋友被确诊这个疾病，就是基本上先不用太担心。那接下来我们进入治疗的部分，针对淋巴瘤，目前医学上是一个主要会以什么样的一个方式去治疗这个淋巴的肿瘤呢？是因为它是一个全身性的疾病，这些淋巴球是全身跑的，所以不太像之前的固态肿瘤，我们认知可能开刀切掉，对，病人都会问我这个可不可以开刀，其实不行。那最重要就是全身性的药物治疗。那全身性的药物治疗其实大概可以分成这个传统的标靶药物治疗或是化学药物治疗。那标靶药物治疗大概就是针对这个不同的癌细胞，它上面特定的蛋白，我们叫抗原，去做攻击、去做设计，然后让这些标靶药物可以去发挥一些细胞毒杀的效果。那再来的话就是化学治疗药物，但化学治疗药物就是会有一些全身性的副作用，它对正常的细胞、正常的全身上下细胞也会有一些毒杀的，所以可能就是有一些掉发啦、嘴巴破啦、血球低下等等的副作用这样子。那再来的话，除了标靶跟化疗之外呢，我们有一些病人可能视情况稳定会做这个放射治疗，或是自体干细胞移植来巩固前面的治疗的效果。那在更一些顽固复发型的病人，就是他疾病比较不好控制的，还有一些异体干细胞移植以及这个免疫细胞治疗的这些做法。好，那柯医师我也想要请问，因为最近我有听说有一个就是叫做所谓的新型药物抗体复合体的标靶药物，然后它针对这个核结晶式淋巴瘤也有这个清除效果，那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药物啊？它其实就是有一点像我们可以理解成刺针飞弹。刺针飞弹就是说我们有一个精确的攻击目标，比如说标靶药物是它的前端，中间会有一个连接，那后面再接着一个化疗药物。所以我们当药物投予到身体里面的时候，它就是先靠前面的这个刺针
去找到我们的癌症细胞的细胞抗原，然后由癌症细胞把它药物吞噬到细胞体内之后呢，再让后面的化学治疗的药物在癌症细胞里面产生毒杀的效果，所以精准性其实是相当高，而且这个效果会更好。这样是，所以这个药物的设计，它是利用前端的抗体，然后它这个前端的抗体对这个癌细胞有辨识度，它等于是会结合到癌细胞上面，然后结合之后才释放出后面的化疗药物进行攻击。所以这样听起来是不是一些全身性的一些副作用也会比较少一些？针对于传统性的化学药物来讲的话，可能有一些全身性的毒性可以避免，因为它其实是跟其他药物一起搭配的，还是会有一些全身性的副作用啊。不过这些其实鼓励癌友这些都是可以被解决的，我们只要给予良好的预防，其实目前核结晶氏的病人治疗过程当中，相对副作用比较还好。OK， 那我也想要请问柯医师，因为当我们提到一些比较新型的标靶药物，或是刚刚我们讲到这种可能抗体药物复合体这种标靶治疗，大家都会想到它的费用，对，因为我们现在讲到癌症的一些最新治疗，大家都会觉得天价还怎么样？那这个药物目前针对核结晶氏淋巴瘤，它有所谓的健保给付嘛？就是它的一个对病人造成的经济负担大概会落在哪里？从今年开始，其实是在核结晶氏淋巴瘤比较严重的病人，就是诊断的时候，他可能侵犯的范围比较广的病人，已经有健保给付了，那是好消息。可以搭配化学治疗药物合并使用，达到一个更好的疾病控制这样子。那过去来讲的话，如果完全没有健保给付的状况底下，病人要选用这个药物把疗程走完的话，可能要多花300-400万的费用。300-400万真的是，而且如果罹患者又是以就是年轻人居多的话，那真的负担会蛮大的。OK， 所以那想必这个药物纳入健保给付之后，应该是可以省下蛮多经济负担的。好，那柯医师我这边也有收到一封就是来自你的病友的感谢信，对，柯医师应该还没有看过，因为这也是一个核结晶氏的一个患者的一个病友，那我就是念下的信给柯医师做一些回馈这样子嗨，柯医师、苍狼哥，大家好。你好，你好。虽然今天无法到场，但用写的方式，用文字跟大家分享我这几年来跟核结晶氏淋巴瘤的战斗过程。我大约是2018年年底开始出现症状，那个时候27到28岁，真的是蛮年轻的那根本就完全没有联想到跟癌症会有任何关系。一开始的症状只有咳嗽，但当然以为是感冒嘛，但是咳了1周之后开始咳血。就知道不对劲了那经过一连串的检查，才确认说是核结晶氏淋巴瘤，很难想象吧？怎么咳一咳，结果是癌症？那时也经过很长一段时间的低潮。那起初的低潮，甚至就是已经感染了周边的家人朋友，大家都一起现在怎么办？怎么会这样的气氛里面？但其实仔细想想，也不能怎么办啊，也不需要想为什么呢？赶快转念跟积极治疗，让自己恢复到正常生活。那还好有医师专业的治疗，住院室友的加油鼓励，那也让我对于未来有更明确的希望，下定决心好好面对。那必须说，治疗的过程一定是非常辛苦的历经了化疗、放疗、免疫疗法、电疗、标靶药物、骨髓移植，那么多种类型。尤其一开始化疗副作用很严重，非常不舒服，落发、恶心、呕吐变成我的日常。吃美食本来是我的兴趣之一，在治疗当下真的是完全食不下咽，丧失人生乐趣。但很感谢医师每一次详细疗程的说明后，即使曾经又陷入复发的低潮，但在经历过标靶药物等多种治疗后，都能够有好的治疗成果，也让我的生活品质越来越好。那到现在疗程已经结束了目前身体也维持得不错。现在的我兴趣就是享受各种美味，尤其期待吃拉面，享受自己的人生。也要呼吁一下年轻朋友们，要好好照顾自己的健康不要熬夜，饮食均衡真的很重要。同样是对抗癌症的朋友，也不要放弃。治疗结束之后，人生还很长。那最后还是要感谢柯医师跟一直陪伴我的家人朋友，有你们的陪伴，才能展开我的人生。哇，蛮感人的。柯医师要不要做一些回馈呢？大概知道苍狼哥在讲哪一个病人这样子，因为这个病人让我非常有印象，是因为他在整个治疗过程中虽然经历了复发，但他始终保持一个冷静而且尽量正面的态度，然后去面对所有的治疗的安排。那对于治疗安排，他也是虽然一开始会有对于复发会有沮丧，可是他都勇于提出他的问题，包含并发症的一些疑问等等。所以这个正面的病人我是非常有印象的。我想也是因为他的这个正面积极的态度，让他的疾病能够治疗得很顺利这样子。所以也鼓励所有的癌友们应该保持正面积极的态度这样。
正向乐观这个，反正也有越来越多科学研究说，这个情绪是真的会影响到你身体的免疫力的，所以大家就是乐观，然后就是配合医师，然后做好一些饮食、运动的规划，都能让抗癌之路更加顺利。这样子 ，OK， 那我们最后请柯医师，就是可能对于淋巴瘤的这个癌友啊，或者是患者，有没有一段呼吁他们的话，那以及做个总结这样子。那现在要勉励我们的癌友吼，尤其是淋巴癌这群病人，通常是比较年轻的，有自己不错的这个文献搜寻能力啊，会 Google 会看苍哥频道。那进到诊间的时候，其实不要吝啬害羞，把你看到的最新资讯跟医生来讨论，因为在这样交流的过程中，我们也会知道你是一个勇于面对疾病而且积极正向的一个病人这样子。那甚至有时候会提醒医师，其实治疗的方面有很多选择这样子吼。不要害怕跟你的医师讨论，这样子多表达这样子。那最后的话就是这个疾病其实预后还是很好的，有80%的核结晶式淋巴瘤是长期可以治愈的，还是鼓励大家积极正向的去面对这个疾病。那人生还很长，加油！因为核结晶式淋巴瘤从我从医学生时代对它的印象就真的是一个预后相对良好的疾病啊，所以我觉得大家也不要得到癌症就觉得很痛苦，尤其是年轻人得到癌症常常是更不容易接受，就觉得怎么会是我？其实针对目前很多癌症都有越来越新的治疗方式的，大家就千万不要自我放弃这样子。那我们柯医师在苍狼哥的医学通识这个 podcast 有在更详细聊关于淋巴瘤的知识，那有兴趣的朋友们都可以去苍狼哥的医学通识收听哦。好，那喜欢我的频道就持续订阅，那我们就下集影片再见，大家拜拜。拜拜。